我们现在看到的是3个桶的洗衣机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是一个2室1厅的造型，它下面可以洗大件衣物，上面可以洗小件衣物，同时它最底下还外挂了一个地下室，可以洗鞋。而且这个3个桶的洗衣机超级火爆，大家看看现场的情况，都21世纪了，可能洗衣机自己也没有想到它会被如此围观吧，就连国际友人都被它圈粉了。3个桶的洗衣机怎么洗都有面儿。这个2室1厅加一个地下室的洗衣机容量如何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在这里它可以洗10.5公斤，上面分别1公斤，下面洗鞋大概可以洗2双鞋左右。这个3个桶新形态的洗衣机适合不同的家庭使用，不管是独居、小情侣还是N口之家，都可以让生活更有品质、更舒心，而且还可以减少家庭矛盾。那么大家觉得这个2室1厅加一个地下室的洗衣机如何呢？